平常脖子不得劲儿，转动咔咔响，这里又僵又硬的，不要再去按摩了。跟着崔老师完成以下7个动作，全套的颈椎保健操。做完之后，让我们这里舒服大半。第一个动作，向上耸肩20次；第二个动作，前后转肩20次；第三个动作，伏耳开肩20次；第四个动作，高位下拉仰头20次；第5个动作，侧转点头20次。第6个动作，双臂环绕20次；第7个动作，交替抬下巴20次。动作比较多，看到这儿一定记得点赞收藏，咱们反复练习。